小神仙是古风纹，我现在有精装和瓶装两个方案，但如果精装的话，我需要了解一下印厂的报价，然后再看成本去选择哪个方案。报价？你们稍等一下，我现在就去查。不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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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晚上查好告诉我就行。哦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刚来的，这个报价是多少我也不知道。没关系没关系。行。对了，你一定要弄清楚小神仙的网络特供版，它的外部塑封会有专属的贴纸，还有赠品海报书签，一个都不能少，可千万不要弄混了。你记慢点记慢点，不要着急，请先弄清楚了。初里，你现在越来越像一个能独当一面的大编辑了，好多读者都知道你呢。我倒宁愿自己是个小透明编辑，编辑本来就是幕后工作，只要能帮作者出书就行，没必要让别人知道自己的存在。否则啊，不出事的话还好，出事的话就会被骂死了。怎么了？我看你手机刚刚一直都在响，是有什么事儿吗？是周川老师啊，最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总是给我发一些稀奇古怪的推文。是什么推文啊？你能让我看看吗？我想学习一下男神平时在看的东西。快来。恋爱为什么会出现冷淡期？有些女人明明就不爱了，为什么还是不愿意离开？真心爱你的女人就一定会满足你以下两个方面。怎么啦？你有什么话就说。初里，你最近是不是忽视了周川老师啊？啊？为什么会这么说呀？这些文章都透露了三个字：求关注。哦。我今天晚上不加班，回来给你做大餐哦。我今天晚上不加班，回来给你做大餐哦。样书和赠品我已经检查过了，没什么问题，但千万要记住，网络特供版和普通渠道版一定要分开入库，听到了吗？哦，知道了。来了来了，初里姐，我先挂了，你放心吧，这事儿我一定给你办好了。啊，田老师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实在是去不了，因为索恒老师的新书事情实在是太多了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呀？你是我女朋友，给别人当女伴干嘛？哎，那我得更正一下啊，我邀请的可不是你女朋友，我邀请的是我的编辑。江老师，不如这样吧，你让周川陪你去，反正没说一定要女伴啊。你疯了吧？呀，周川老师，你也别矜持了。当初江老师送我的那本签名过的《消失的游乐园》，不仅被你私自扣下来，你连上面的小爱心都不舍得给我看一眼。哦哦，什么啊？我女朋友看别人的爱心是怎么回事啊？说完没？说完赶紧走，忍你很久了。你不许留他吃晚饭。我没准备。放心吧，我也没打算留下。初里，下次见啊。见什么见？不许见！今天不想着工作，觉得回来了。那你想不想我回来啦？我说不想，你信吗？不信。手伸出来。这两天我在你眼睛里啊，就跟透明仁慈的。那你还给我买礼物？我再不表示表示，咱俩真要从冷淡期变成分手期了。呀，才不会呢，我们是热恋期。你见过哪家的热恋期一天说不了十句话的？亲也不让亲一下。我又不是不让亲，只不过没什么机会嘛。你看，来，我已经准备好了。这还差不多，不枉我今天把刚写出来几张小说发给你。什么？刚写出来的小说？我刚发你邮箱啊！我去看吧。嘴不说来说话的呀。
虽然还没看完，但是周传老师，这本《无名》可以算得上是你的新巅峰了。我哪本书不是我的新巅峰？那我先上去了，今天晚上还要加班，就不用等我吃饭了。啊？嗯，欠我好几天了吧？初丽，初丽，不好了，锁恒的书出事了。我今天看了一下网络上小神仙的评价，他们居然说网络版没有赠品，实体店才有赠品。问过客服了吗？我问了，但是他们都说没有弄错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我去趟印厂，你赶快联系副总啊。喂，于主编。初丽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小神仙网络版一份赠品都没有？现在圆月的官方平台都快被书迷的投诉给挤爆了。于主编，我刚去印厂详细问了情况，是跟单员小王出现了纰漏，他把两份发印单给搞错了。对不起，于主编。行了，你先回来再说，别在印厂浪费时间了，必须在一个小时之内把这个事情解决掉。好。周川老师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一副天塌的表情下车，我能安心回去吗？事情我都听阿向说了，不管怎么样，我先回去再说。赶紧通知发行部，让网络书上没有发货的停止发货，然后着手准备补偿事宜吧。之前我才刚跟阿翔说过，读者不能知道编辑的存在，要是出事的话，一定就会被骂。现在就真的出事了，唉，我觉得我自己就是张乌鸦嘴。是，你就是张乌鸦嘴。没事啊，有我在呢。哎，周晨老师，这是我工作上的事，你可千万别跟进来。老苗那群人肯定会……他们说什么不重要，只要最终可以帮读者争取到补偿就好。那我在车里等你。嗯。助理，印厂现在什么情况？是跟单员弄错了网络版和实体版的发印单，所以导致了事故的发生。我建议重新补发印发，尽快安抚读者的情绪。一文并价，你汇报吧。嗯，初步统计，网络预售大部分已经发货，没来得及发货的、没运出去的也已全部紧急召回。但就算这样，还是大约有8000份的书已经在路上了。听到了，补印可以啊，邮费呢？一份8块到10块，8000份就是6万多，钱谁付？当然是印厂啊，我们跟印厂提出非常明确的需求，网络版必须放赠品，是他们搞错了，他们当然要负责，这是违约。我们跟这家印厂合作这么多年了，下面呢还要有 cos 的影集，还有全彩画集要继续跟他们合作。如果在这个时候跟他们闹翻了的话，就意味着我们要再找另外一家符合我们标准的印厂。要是现在把手头的项目全都放下的话，是不是损失有点太大了？不是，我怎么觉得你话里话外都在帮印厂说话？不让赔，那读者怎么办？这种事情啊，就是大事化小，小事化无。现在的那些读者们呐，他们应该也没有那么难缠，是吧？我觉得他们之所以有这么大的反应，无非也就是想让咱们社里给他们一个交代而已。那也就是说，要找个人来背锅呗，谁来背？那这事儿，我觉得初丽应该承担一定责任吧。责编责编，责任编辑，
你如果要是跑印厂跑得勤一点的话，会让他们手底下员工出现这么低级的失误吗？可是处理这次跑印厂挺勤的，他都恨不得住在那儿。现在读者都跑去索红老师的微博下骂他，说要抵制他，说他是骗子，说好的赠品不给，欺骗消费者。真正出错的人缩在后面不出声，让我的编辑出来挡枪，我不同意。刚才我说过了，处理他是责编，让他承认错误也无可厚非吧，那怎么能叫挡枪呢？我相信杨总处理这件事情也会是做息事宁人吧，是不是梁主任？啊，好，这个错误我来承担，因为我不想看到我的作者受委屈，更不想让支持他的读者失望，这不是他们的错。但是我希望发行部今天就能下单重印。书里呢，暂时停职。停职？这个处分未免太过分了吧？你有更好的办法？我是主编，我同意了吗？夏老师同意了吗？停职就已经是非常不错的结果了。那现在我们总不能跟印厂闹翻吧？那这么多的损失都要我们原业社来付。那现在停职，这要放着别人早就让他走人了。如果处理是导致圆圆社受损的人，不用你们说，我第一个撵他出去。问题是现在不是他的责任，为什么要让他出来背锅呢？杨总指示的，你自己看。处理挺多久？回头再说吧。小人顶缸完了，哟，嘿，周川老师，你怎么来了？你要副主编？哎，你脚底下那些是什么东西啊？啊？没东西啊。没事，我看明白了，是你掉下来的一地人渣。既然停职了，那现在我就可以把人带走了。不准哭啊！不就是停个职吗？咱们就当回家休养休养。关键是期限未知，我感觉我要走人了。走人就走人，没事啊，我养你。我不要你养我，我就是要自己好好工作，我就是要好好当编辑。哎呀，好好好，当编辑啊，当编辑，你就是这个世界上最好的编辑了。凭什么呀？太不公平了！我都从圆圆社走了，为什么还要圆圆社来补偿损失？就是因为要跟那个什么印厂维持好关系吗？没事啊，我帮你一块想办法啊，咱不哭了。不哭了啊。最近都没有好好吃饭，先把饭吃了，回头我和你一起想办法。是我活该。如果当初我不只是打电话，而是去印厂再看一次，就不会有这样的结果。是我对不起索恒老师。做错事的是印厂的人，又不是你。你是我见过最好的编辑。你才接触过几个编辑，就知道我是最好的了？当初签我的时候，你可不是这种语气啊。书里，索恒老师为你发了一通声明，你快看看。先吃饭。不行，你快给我看看。一直以来，我都是个太过软弱、不懂争辩的人。这是第一次觉得有必要为别人说话。我的编辑初里，
是在我人生最艰难的时候也没放弃我的人，是一有风吹草动就为我冲在第一线的人，是为了保护自己的作者甘愿牺牲自己的人。他不仅是我的编辑，更是我重要的朋友，所以我恳请大家停止对他的攻击，因为你们不知道他是个多仗义的傻子。没事儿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